爱心怎么修法呢？每一个人在世间都有你心爱之物啊。你想想，你这一生当中什么事情是你最心爱的？你把这个爱心呢扩大，爱一切众生，这就是大慈大悲了吧？啊，把这个爱心扩大。嗔恨就消除了。如果常常心里想着不高兴的事情，哪个人得罪我，这个人哎，我还没有报复他，天天动这个念头，这个念头不好啊。啊，这个念头是冤冤相报，没完没了啊。啊，而且这个念头呢，是地狱的业因。最不好的一个念头，为什么不多想想别人的好处，多看看别人做的好事，把这个念头转过来，地狱这个罪业就消了。纵然有业因呢，缘没有了，就不会堕地狱。魔鬼道贪心，这一条也很难断，要有高度的警觉。我们在日常生活当中要知足常乐，绝不过分的祈求，你就过得很快乐很自在啊。你的日子过得很辛苦，苦从哪里来的？贪求贪心没有止境，那就苦海无边了。如果知足，你的苦啊就止住了，停止了，后面的生活常乐啊。什么时候把苦离开了呢？知足，苦就没有了。一穿衣，衣知足了，天天想穿好衣服的那个苦就没有了。饮食知足了，不再讲求啊色香味了，那个苦你也没有了。所以五欲六尘，你对哪一样知足，那一样的苦你就离开了，离苦就得乐了。佛菩萨祖师大德们都这样示现跟我们看，我过去在学佛的时代，我亲近李炳南老居士十年，我那个时候亲近他的时候，他七十多岁，跟我现在的年龄差不多啊，我那个时候才30岁。这个人知足常乐，每一天就穿了一套中山装，几十年没有看他换过第二件衣服。
到他往生的时候，我们才看到，因为他里面的衣服看不到嘛，才知道里面穿的汗衫都是补补丁的，啊，袜子也是补补丁的。现在你们到台中，啊，李老师纪念馆里面，你去看看，啊，里面的内衣、袜子都是补补丁的，谁给他补的？自己补的。他生活快乐得不得了啊！他不是没有钱呐、啊，自己有钱呐、啊。学生那么多，有钱的学生很多，送给他的这些供养啊，很丰富啊。我都没有想到他里面穿破衣服，没想到。啊，为什么呢？有些人送他的好的衣服啊。那个送的人走了之后，他就给我，啊，来来来，你没有衣服穿，就给你。我现在还保留着有两套高级的里面的羊毛内衣啊，老师送给我的，我也舍不得穿，放在那里，现在还在。啊，转手就送人了。啊，穿的东西、吃的东西，转手就给人。知足常乐，自己生活所需够了，绝对没有非分的要求。他老人家一生日中一时，他一天吃一餐，吃得很少啊，工作量我们三四个人都比不上他，他工作量多啊，每一天吃一餐，吃那么一点点啊。我们今天要问，哦，他这个能力，不是我们普通人能做到的，那你就完全想错了。他是人，我们也是人，我们在研究研究，啊，他为什么能，我为什么不能？到以后我才真的想通了，想通了我就问他了，问他我这个想法看法对不对呀？我想到是人身体是个机器，这个机器要运作是要消耗能量的，能量就是我们饮食的补充，但是每一个人呢消耗啊，这个消耗的量不一样，有些人这个机器啊是耗能量的，啊，他必须要大量补充；有些人是省能量的，一点点他就足够了。那所以我就想，能量到底消耗到哪里去了呢？啊，老师每天那么多工作，那么多客人应酬。他是个很好的中医师啊，天天还给人看病，工作量很多，可是他补充的能量很少，所以我就想到了，能量的消耗大概是95%啊，消耗在妄想上，胡思乱想啊。对于真正讲劳心劳力消耗的能量多少都不多，我们凡夫一天吃三餐还不够，还要吃点心，还要吃七顿，全是胡思乱想啊，连晚上睡觉做梦都不老实啊，所以他必须要补充嘛，他不补充他就会生病嘛，他支持不了嘛，所以90%以上啊消耗在妄念上。我把我这个观点呢向老师报告，老师肯定，没错，是这样的。啊，所以这个修行人心越清净，他饮食就越少。我们在经上看到，
阿罗汉